哎、欸，王委员你好，保定好哈。嘿，这个难民法还有衍生出来有关两岸人民关系条例第十七条的修正，其实丁吉改都被修完了、一直修不好，然后呢，届期不连续，现在又重新提出来，所以本席先请教你哦，就是说难民法本身是基于我们的国际责任，虽然我们不是联合国的会员国，但对这个地球有责任。嗯，然后呢，我们有一些难民的认定跟协助，联合国的这个High Commissioner for Refugee， 他也是可以协助的认定的。对。对，那所以我们在这个立法当中，也许现在法还没有完成，本席是要先问内政部或者外交部，大家可以补充你们的态度哈。纵使我们立法没有完成，我们要不要秉持着我们难民法里面相关条文的精神来处理相关难民的问题？你的现在态度是什么？委员讲的很重要哈，我们虽然难民法现在还没有立法通过，很希望能够立法通过，然后处理起来会更顺哈。因为我这问题还没立法通过，现在我们下面处理的一些准则，还没立法通过之前也，我们当然都知道对两公约哈，我们是有事情。人权两公约以外，像因为我们既然敢写出来说，虽然不是联合国会员国，我们还是可以跟联合国难民事务高级专员办事处寻求相关协助，表示在前一段的立法过程当中，这个部分大家都已经确认了嘛？这里有理想跟现实哈，跟委员报告一下。所以这个是现实跟联合国的高专哈，跟联合国的高专连结，这本来照理讲是那个难民地位公约里面本来就有这样的红规了哈。那当然你也了解，我们不是联合国的会员国，所以他会被理你。好，所以你讲到关键字，所以但是我们不确实是要回，他会被理你啊，否则我们现在要收难民然后。其实有些国际难民，其实难民这件事情，它是具有相当高的人权普遍性，所以你联合国高官他还是会，联合国他还是会，因为这个普世价值，他被逼的还是要配合你，还会很关注。看起来内政部、至少新政府的内政部会秉持着这个方向来处理难民事务。那我接下来请问了，我们现在难民的身份定义哈，根据你们自己写的，不管是难民地位公约或者我们立法的要旨，是。因为种族、宗教、国籍属于特定社会团体，持特定政治意见，这个导致遭迫害或逃难者，或者因为战争、大规模自然灾害，不能在该国生活或被保护，我们都认为是难民，对不对？嗯。那根据这个难民的身份，他入境以后，只要是认定符合难民身份，入境跟在出入境的那个当下是属于内政部，你是主管机关，在国外的话是属于驻外单位，是属于外交部，然后认定完了之后就可以免除受我们出入境相关管理办法的诉追，他可以留下来罚则的部分。我现在讲这个都对嘛哈、都对的话，那我现在要好好问你哦，我就要回答吧。我们现在有一些个案看得出来，过去八年有些事情没有照这个准则处理，比方说在2011年马政府的外交部有下一个文件哈，外交部新的次长若不了解，其他的这个同仁可以上来补充哈。即日起，2011年马政府外交部对外管下了一个指令，即日起不再接受大陆旅居海外人士除中国护照外的所有其他证明文件，还特别注明了包括难民旅行证。你知道这个事情吧？我不知道。这一个驻外单位，那个外交部能不能回答？2011年有这个指令，因为这个指令，除了民运人士、维权人士、图伯人、东土耳其斯坦人，或者你讲新疆人，他们申请进入台湾几乎都不导致困难，连热比亚、连达赖都不行。外交部有没有这个东西？2011年你们有没有给驻外单位这个指令？有还是没有？赶快回答，有还是没有？报委员，那个我们看到那个新闻之后，我们也很关注，立刻就跟外管查复啊。结果到目前为止啊，这个外管也不知道说当事人那个新闻报道里面所指涉的文件是什么。在过去这几年，我们在2011年清查过，我们也没有发过类似的公文。在过去这几年，在瑞士的图伯人申请要来台湾，以前90年代可以的，但过去这八年申请不能进来，有没有这个事情？你外交部什么单位？领事事务局。龚局长那个单位的嘛，所以不要乱讲，我们带隔壁碰得到。我再问你一次，过去这几年
在瑞士，你讲西藏人好了，对，我们讲吐蕃人，对，以前可以进来，后来不能进来的，他拿出难民证也不能认定的，有没有这个情形？应该是只说有还是没有签证啊？有还是没有？这个个案我可能不是很确定，很多个案啊，不是一两个、啊，所以我今天要让内政部长了解，过去这段时间，照理来讲，主张大中华的啦，主张那个秋海棠的啦，吐蕃人或者西藏人、新疆人，应该这个政府很欢迎他进来，可是、哦、碰到北京政权哈、哦，通通唧唧，通通没有完，通通完蛋，都不能进来。达赖要进来，勒比亚进来会担心。我觉得国际现实我们要面对，但基本的价值不能否认。如果你们今天告诉本席你们要修这个难民法，要立这个法，就我们自己对难民定义上，我们都不敢去执行的话，土法不足以自行啊，立这法根本没有用嘛。所以我请教内政部长，达赖申请进来，外交部跟内政部欢不欢迎？部长，叶部长回答。我看已经提了，我再重新讲一遍喽。欢迎嘛。好，我再重新讲一遍。确实，达赖喇嘛是世界的宗教领袖，也来到台湾三次了。你现在内政部主管机关的态度，然后欢迎。然后只要他未来有提出申请，我们的机制都扁扁。好，那外交部会不会要求他拿中华人民共和国的证照给我看？难民证不行，或者是在那个印度尼泊尔边界那个绿皮书不行？外交部的态度呢？因为那个达赖喇嘛已经入境过这个不止一次了，很多入境过的现在还不能进来。我现在讲，现在是刚好一个新政府的交接期。对，先前的，所以你们现在态度是可以嘛？哈，先前的处理是我们由驻外管处配合发给他入境的许可证件。好，那勒比亚嘞？啊，外交部，勒比亚如果申请要来台湾，可以吗？他现在的那个证件啊，还不是那个外国护照，所以这不是我们外交部所处理。他现在证件是什么证件？他现在应该是回美证吧？对啊，他如果用那个证件来申请，是谁要管？内政部啊，他还是要跟驻外单位申请啊。他人在美国啊，他一定要跟驻外单位申请啊。对，所以驻外单位会不会挡？驻外单位应该会请他提出相关的那个申请，就是比如说是我们是受理他用这个。现在难民证、难民旅行证是国际通用的，难民旅行证你们认不认定？难民旅行证，如果他是原籍是一个外国籍的话，我们是接受。所以你看嘛，我刚才讲那个存在，那原籍是中国的嘞。原籍是中国，目前不接受。就难民证不接受，那你还讲没有？明明就有嘛。不接受办理签证、欸，不是不接受他办理申请入境啊。2011年哈，那句话就是，大陆旅居海外人士，除中国护照外，其他证件包含难民证都不接受。你刚回答不就这个吗？我想要跟委员澄清一下，就是说啊，因为一般的申请人啊，对他们来讲，他们会觉得说，只要是申请入境外国，都是申请签证，他不会知道说，这所谓的入境许可里面有包括了我们对外国没有签证的入境许可，或者是我们对于其他的这个，比如说像大陆地区人，那我再问一个更新的，民发给的入这个唐伯强你认识吗？哈，你知道吗？唐伯强他是在1992年从香港跑到美国的，他1989天安门民运的时候。因为反革命煽动罪被判刑3年，1992年到美国，1994年那时候也是国民党执政的时候，是可以过来的哦。1994年用美签来到台湾访问，后来他最近就发生一件事情，他要去申请来台湾，都卡到我刚才讲2011年马政府外交部这个条款，他都申请没办法来到台湾。那这事情怎么办？他现在可不可以来？跟委员报告，我是移民署的代理署长。好，请说。唐伯强这个案子，他是拿美国的美签，美签不是美签，美国的旅行文件，旅行文件 IC 是大陆民运人士，他是归我们移民署管。啊，所以他可以进来吗？他在前天已经，他有专业人士，前天已经有台湾的邀请单位是跟我们移民署。那前天以前？讲白一点，报纸报道以前为什么都否决？不是，2年前他有申请啊，为什么被否决？就是我们要他到外馆去接受面谈，他没有去，所以、哦、是因为没有面谈、啊、我如果找到不是因为这样子的话，你要怎么办？你这个代要不要把下面那两几个字拿掉，只剩代署长？如果不是因为面谈呢？是面谈没有错，是因为没有面谈，所以不让他过来。没有去面谈，是没有去面谈，而不是面谈会通过。然后内政部长根据刚才难民的定义，像黄之锋，
哦，像黄之锋，他其实在香港，不管是参加学运或民运，他其实现在也被那边的司法各方面，大概符合我们刚才讲的，因为持特定政治意见，在当地没办法被保护。所以像黄之锋这样子的香港民运人士，他们如果引用我们的对难民的定义要来台湾，你的态度是什么？跟唐先生很类似了哈。过去王丹也是专案呐，哦，那事实上这样子的管道是有通的了哈。那所以类似这样子的一个专案处理哈，我可不可以这样类似？所以比照我可不可以比照民运？我现在讲的是唐，比如说比照民运人士哈，但是王丹那样子的例子哈，那过去也都有这样子的做法。所以我可不可以这样引述你的态度是？对于这一些民运人士、政治难民或其他难民，我们的态度是保持开放的。对，那其实我还有一个问题要问你哦，叙利亚难民其实很惨哦。下一个相片哈，我三十秒内结束，好，所以杨立新这类。我不是说我们一定要去收这些难民，因为这实在经济社会负担很重。但是当你看到小朋友趴在海滩上，昨天一个小朋友被抱在那救难员身上，那个全世界的 Twitter 推到不得了，然后一条船上几百人掉下来，我们能不能思考一下，我们在这件事情上可以做什么？有人说难民哈能够七家带眷跑，事实上都是要身强体壮，经济力还要有才能跑。跑不了的那才是孤苦无依的，所以这个人跑出来的属于强壮的人。现在欧洲为这个事情闹翻了，而台湾一直积极想跟联合国有关联，我们一直积极想成为世界公民的一份子，所以外交跟内政去思考这样的难民我们可以做什么。我没有答案，我相信部长会比我更有答案。思考一下，我们改天有时间我们再讨论这个问题。好，谢谢。下一位黄昭顺，黄，啊，不，拍谁？蔡世英，蔡委员，蔡世英，我心目中看的拢，心目中看的拢大指头尔，你看没？哎，主席，